板桥新开幕的乐沙料理关东煮，带你一探究竟。用餐环境宽敞舒适，还有复古感。多种特色小菜跟乐沙做成的料理，让宵夜多了不同的新选择。锅烧意面分量足，汤底浓郁，微辣的口感当宵夜很过瘾。跟朋友宵夜不知道该去哪聊天，可以来试试。我是罗宇，我们下餐见。